烧出来了。小呀，再烧一点吗？原住民都这样。我听你的。眼睛好亮，基本上连那个昨天要看到他的意思。田园的，好像房子里有哎，房子里有，还有，刚好看到那个。所以你在刚刚就在郑州老师车上看到，对，他好可惜吗？好几双，给我就赶快借。我也抓了一双，他也抢，我也抢了一双，我们两个都抢到了。因为等一下我想要照雨鞋，这才有冰。到田里面照才有冰。下雨天到田里穿的更有冰。照相啊！啊！哎，我们闪先放下，闪先放下。我们每可以呀、啊。对对。哎，我们每一次。妈妈一起来，妈妈一起来。我们每一次。妈妈。我们每一次户外行程都要拍一个合照，来换掉那个社团的封面照片。等一下，我们脱热。在前面穿热，让我拍一张吧。哎，等一下，我们把那个。来，一起。哎，我们拍一张吧，雨伞。到前面那个。好，雨伞。要远的吧？要远的。好危险，不是吗？雨伞先拿下来拍一张。他先对好胶，再拿来。先对好胶，再拿。那就少两个人了呢。不用，可以。好，来，一张背影照。我是背对上。对。先说这个要给我们换社团封面照片。哦，这样子。真的不用讲了。那我要脱帽。这个转一下，哎，对，我们要侧面吗？美人们，我们侧面，这人会不会太小啊？现在是要照后面的美人。要去哪里？还好，没关系。哦，可以换另外一个。瑞祥老师，我们在前面一点，可以把那个柱子稍微遮住一点。好了，我这边。哎呦，遮柱子是不是我的分量才够啊？我不能在你旁边，我要看到进去。宏伟大，遮柱子，宏伟大，会不会太宽？来，我来遮柱子，是不是？来，小矮人，教你们，他说要遮柱子啦，用人体当做那个。宏伟，我来就好了。后面我来就可以了。还有水桶哦。好，记得遮水桶遮好。水桶啊？水桶现在看不见了。我遮住的吧。哎，是宝宝遮住了。啊，我打。你可以靠近来一点啦。宏伟，站那么远。来，依文姐，靠近来一点。啊，我们侧着身体好了，侧着身体，美人，下身体，下身体。超完美，大家好，有要侧身吗？不要啦，给自己难看。一，超赞的，跟美人比侧身，那不是自己找？给自己难看。哦，美人在里面看得懂了。Yes， 哎，你看一看，招生广告好了。好了，哎，漂亮漂亮。然后这里，我们下去再拍一个。好，这个会 po Facebook 哦，就是那个社团的封面。没有社团，那其他来各位，各位经过这里刷屏一下，因为这场已经一百年了，是哦，刷酷啦呢，这个百年了。我们平常看的都是，哎，那个是什么？那个是什么？杨丽峰。